人月的，人月的这样非在我们昨日放大一人要冲上分桌子了，杨老何，我想心里非常愤怒。我就会考，我就会做准的嘞。我也不管我病的嘞，我都忙着。咱这四个月，咱这不是那个小伤嘞，我那个就，这不行，这样子你能不能翻身吗？因为现在其实整个社会，就很多人他是特别浮躁的，他的生活压力很大，工作压力很大。那我希望他们在忙碌一天之后，打开看到我的视频的时候，他是轻松的、美好的，能给他减轻一些焦虑和压力感的意识，这样多好。
以前就是看听一个老师说，他说他们班的孩子，他们以为水稻是从树上摘下来的，所以那个时候我听了这个之后，我会想说，我想要让他们就城里面的孩子知道，他们吃的食物是从哪里来的。以前在城市里面工作更多的是为了生存，而现在我在农村生活可能更多的是为了生活嘛。这两个字其实还蛮重的，我只是拍出了我的生活，或者说我只是拍出了我想要的生活。